大家好，我是安然。我们今天来做一道冬日里养生的甜品——雪梨金桔红枣汤。准备的食材有雪梨1个、金桔6个、红枣8个、枸杞10克、百合10克、冰糖30克。我们先将雪梨洗净、去皮、去核。将雪梨切成小块，金桔对半切开，去除掉里面的籽。炖盅中加入1000毫升的水，放入金桔、雪梨、红枣、百合、冰糖，枸杞出锅的时候放。用隔水炖盅炖2个小时左右。如果没有隔水炖盅的话，可以用炖锅大火炖5分钟，然后再转小火慢慢熬25分钟。这道甜品可以清火润肺、止咳化痰，冬天喝是最好的。尤其家里面有小孩子咳嗽的，可以经常喝这个。